多多，给我吃一口你的辣鲢鱼呗。那多多，给我尝一下你的锅巴呗。这太干了，一点也不好吃。多多，你的八爪烧看起来好好吃啊，给我也吃一点。多多，这个八爪烧好好吃啊，又香又脆。居居开会。哎，来了，多多给我也留一点。多多，你给我留的八爪烧呢？给你留了呀，这就是你要的一点点。你也太抠了吧！不就吃你几包八爪烧吗？至于吗？你是苍蝇吗？哪里有吃的往哪里钻。这个八爪烧这么便宜，自己不会去买呀？整天蹭吃蹭喝。